有风，这边啊没有风。刚开始垂钓时，由于大毛并不知道这个路亚钓场中有杆鱼，所以选择沉水米诺作为拟饵进行路亚钓。选择杆鱼作为目标鱼后，大毛老师决定换上水面系的波帕试一试。没想到刚换上波帕，就出现了一个清晰的咬口。有了！大毛老师也是赶忙扬竿刺鱼，线轮开始飞速的旋转。这次大毛老师能否成功擒获目标鱼杆鱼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哟，这么好，哈哈，久违了，你梗丢到现在，我的好。力很大吧？哎呀，非常的厉害，好啊！这边很大了，好，太棒！哎，好啊，过瘾，殷总啊，真的是过瘾啊！好了。成功钓获目标鱼杆鱼，也是让大家体会到了巨物搏击的刺激。江西武宁的游钓